啊，是为了要学习，所以这就是一个好缘分，这样能到。那有些人认识是怎么样啊？是不好的那个什么起点，所以呢，缘分的开始是什么？好，那么呢，你为什么会在跟人家相处过程中呢，到后来会觉得老是有人觉得对这个怎么样，老是要找你茬，老是呢要怎么样？我不是宿命论的，但是呢，我们先从呢单纯的缘分来讲，就是说当很多人呢，就是说有些人对你不好的时候，如果你能够知道过去，你看看呢，从过去缘分的起点到缘分的经营，到今生所有的第一次的缘分呢，是过去的结果，然后呢又要开展未来缘分，所以呢缘分也是动态哦，不是死的哦。好，你们可以了解吗？好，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跟某一个人碰面，大家是在学习的场合，所以呢大家是以同学，这个缘分是结在为了学习向上的发，那这个缘分的起点是好的哦。好，可是呢大家彼此之间不好好的经营，怎么样叫不好好的经营呢？好，当我是举例的哈，我们先举好，就说那大家碰面以后，大家就怎么样？同心协力。好，那么看到同学呢需要这个有些什么不懂的，告诉他。小组讨论的时候分享，然后生活中互相的协助。那么呢，你的起点的缘分是好的，然后接下来继续好，这样的闹。那有些人是怎么样？缘分结得好，那是你过去生到现在。可是呢，接下来呢，人家对你的帮忙跟怎么样，对你的协助，你都认为理所当然，乃至于怎么样还呢，在最紧要关头的时候呢，还要怎么样？还这个怎么样？宁肯牺牲别人，一定要成就自己，这样对不对？好，那么就说呢，你把那个缘分修成怎么样？修成往下。所以夫妻的缘分也是这样，父母兄弟的缘分也是这样啊。你们有没有感觉？你是就说在一个家庭里面，你会感觉到说，你家人的缘分深还是浅，好还是不好？有没有？有些人生下来就自己到外面去读书啊，到外面去工作啊，跟家人的缘分是很淡的，有没有？有没有？那有些人就很浓啊。像呢，我认识一个学生，他父亲呢是医生，然后呢，这个对他的家人非常的照顾，然后医生呢就庇佑着他的那个小孩。那么呢，这个学生怎么样？他一生都没有离开过他的家庭那是也很好笑，对不对？那就怎么样呢？小时候读书呢，那就因为父亲是怎么样是医生嘛，那他也就读医科，学护理。那学完护理以后呢，等到怎么样到学校毕业以后就怎么样就留在家里的医院当护士。当完护士呢，那就当助理，然后呢，当这个怎么样？当那个管理，对不对？对啊，就这样啊。他就一生跟他的那个父亲的结很深很深很深很浓很浓很浓，而且就是一直相聚的缘分，有没有感觉？然后呢，他的一个哥哥怎么样？那跑到不见人影，那你从何说起？对不对？好。那所以第一次碰面的缘分是一个起点，这个起点呢是过去到现在累积出来的。未来呢？未来呢？缘分是要经营的呢，缘分是经营的。好，你就让它怎么样更进化。那不好的怎么样？对啊，你要改善啊，你总不能对不对？两个人吵架了，说你怎么这样？是因为他先凶。我就问他说那你怎么样？我看他脸色不好，我再问他说那为什么脸色不好？我跟他打招呼，他没打招呼。我说你们在哪个人身上停止？你们已经结恶缘了，好这个恶在谁身上停止？你告诉我。某甲走过去，看到某乙，想要打招呼，突然想到昨天呢，他怎么样？某乙呢，这个怎么样？这个老师在问说谁迟到？他竟然怎么样？举发我，所以呢，这个旧恨未消，所以不打招呼。那么这个某乙本来已经忘记了，对不对？然后看到某甲的脸臭臭，他想说，有什么了不起，对不对？好了，那这个某甲想说，我本来只是呢想到昨天，然后呢。没有及时打招呼，然后竟然你对我臭脸，我说你干嘛这样？然后呢，本来某乙呢要跟他合作一个工作，对不对？看他这个样子，就不做了。好了，两个都被揪到老师这边来，然后就怎么样？都事出有因，查无实据，对不对？那我就问说，好，你们谁先停止？谁先停止？两个人早上碰面也是一个新的缘分嘛。那为什么会好跟不好？就是每个人都有过去的累积，这样知道？可是谁先停止了？我说有修的向没修的道歉，因为纠缠不清嘛，这样知道？那你叫他跟他道歉，他说我跟他道歉，除非他
三态当中啊，我们最刚开始的时候呢是做不了主，那你的辈分低，做不了主，我觉得这个情有可原。等到成为平辈的时候呢，怎么样也做不了主。等到你成为长辈的时候呢，你也都做不了主。你的这一生其实是怎么样？在你生命的过程中，整个3个机会，其实你都已经失去了。所以为什么说做大人要做大人的样子，做小孩要做小孩的样子，不是吗？好，那么这些东西呢，回过头来，你说那讲到这些好，回过头来，在这4个单元要检查我们的身体。我请问你们脚好不好？脚是下面的，直行的。你们的腰好不好？你们的头好不好？如果都不好，哎呦，是自然的老化，老化是可以的，因为我们的那个什么，投生在娑婆世间，它是怎么样？老化是现在大家一般都大家共业的现象。但如果你的体能体质比一般平均值更不好，那你真的要努力，就是说你没有取到一个宗旨，很好。所以呢，在这4个单元里面呢，检查自己的身体。那我们上次第1个单元不是有教大家回去去蹲吗？还有抬腿吗？抬胯，有没有回去？有没有做？有。对，这就怎么样？练你们的什么基本能力啊？你的执行能力出不来，你的体能不能够强壮，你的心比天高，你的心都要飞上天啊，可是你脚走不动啊。心都想成佛，可是你所做的都跟成佛无关，那你怎么成得了佛呢？好，所以呢，检查我们的身体啊，所以修行者怎么样？第1个先照顾身体，检查身体。所以呢，这是怎么样？我们整个课程的基本的用意。好，但是无论如何，我们人是怎么样？作为一个人呢，他最重要、最可贵的是怎么样？我们的觉性，我们的感知能力。所以我常常讲说什么心为主导性，我们的心念是有主导的，是可以主导的。所以呢，心怎么样？要带着你往好的地方走。所以呢，我们的身体在这个论点中呢，我们的色身是被几个这个成分怎么样？主要归类为4个因素来怎么样？来造就我们这样子的这个色身。4个它的百分比并不是四分之一我先把那个配比讲出来第1个是怎么样？心念种种的活动会对身体造成影响。所以我们的身体的某一部分的特性，跟我们的健康、我们的体质，有一部分跟什么有关？跟我们都在想什么有关。所以如果你要你的身体好，你要想好的，你不可以想不好的。好，这样可以吧？第2，我们的身体跟什么有关？昏了，跟什么有关？跟吃的东西有关，跟吃的东西，食所生胜，它是4个。这个是论点里的语言我就没有用专有名词讲，我化成白话的讲。你吃什么东西？如果你常吃辣的，你就身体感觉很燥，会常发热，对不对？好，那比如什么呢？你看现在的人像有些吃肉的人你们能够想象吗？吃猪肉，那猪都在想什么？对不对？猪都在做什么？对不对？那你把它的肉吃下去，你就不知不觉像猪这样子的想，像猪这样子的做，对吗？对那牛都在想什么？牛都在做什么？鸡鸭就是你吃那些东西就会像它想什么。那你说，哎呦，那我们都吃素，那到底菜在想什么？菜在想什么？所以当然很好第1个，它这个怎么样？坚定屹立不拔，然后吸收新鲜空气当然不是吗？植物想的都是好事你不觉得吗？那它有向光性你不觉得植物都有向光性吗？向着阳光不是吗？所以你吃什么，其实会怎么样？会让你想什么，你知道吗？尤其现在那个肉
肉食啊，打太多的那个什么生长激素、荷尔蒙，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有没有？吃下去就是有时候感觉很烦躁，啊，那你就可以告诉自己说，实在是呢，不是我不好，实在的是我身上吃下去的那块猪肉，我那块猪肉正在乱想，啊，然后呢亢奋，好，然后呢这个有很多的情绪，就说你看呢我身上那块肌肉呢，它正在发情这样的。对啊，那个生长激素打很多啊，那你吃下去不完了吗？是这个意思啊，这样子吧？还有什么？还有什么所生症？一直你怎么忘记了？好，还有时间的变化，春夏秋冬，好，是不是？天冷的时候，怎么样？天冷的时候，外面冷，里面热，身体为了什么？为了要把自己的温度呢保护住，所以它所有的热量是怎么样？往里去。那么呢，夏天是怎么样？外面热，对不对？外面更热，所以呢，身体呢就怕说怎么样？太热了，这个中暑，热了太多了也会伤害细胞，所以呢，它所有的热往外。所以呢，在中医它是讲那个怎么样？春天、夏天是怎么样？它的那个气血是往外放，秋冬是往内收。所以呢，身体的一些状态呢，跟外在的环境有关，跟时间的那个变化有关。有时候呢下雨，天气是不是怎么样？很潮湿，有没有？湿度很大，有时候你会感觉不太舒服，然后你就想说，不是啦，我人很好，是因为这个怎么样？这个天气呢都湿哒哒、黏腻腻的，所以呢我的思想也不清爽，老是呢这个怎么样？揪着一个人的那个怎么样？错误呢这个纠缠不清，其实是因为天气的关系。这也有影响。还有什么呢？想要活下去，因为你想活下去，所以呢，你的这个心为主导性。那么刚刚的心呢，它是怎么样？念头，一些念头。那么它这个是怎么样？一个很直接的一个想要让你的这个状态呢继续维持，而且继续更好的这个力量，然后你才能抓住你的色身。所以是这四个让我们有这个身体。但是配比不一样哦。那么呢，越低等你的这个自主性越低的人怎么样？他受外在环境的影响就更大，他受食物的影响就更大，他受怎么样？受自己生命生长的惯性力就越大。那么呢，当我们透过修行修炼到怎么样？我们的这个想要活下去的这个愿望呢，把它转成什么？转成活下去是为了怎么样？净化自己跟净化别人，那能不能？那么呢，你心念所想的呢，都是呢对自己有好处，对别人有好处的。那么这个时候呢，它的配比呢，就出现了一些很大的变化。人就比较怎么样？不容易受外在环境的干扰，人就怎么样？比较不容易受你所接受的讯息的一个这个怎么样？打乱干扰了你所应当走的路。所以呢，我们在这个课程中呢，4个单元处理身体，它是做一点盘点跟盘整，然后呢再进化。所以呢，教你们要怎么样端正的姿势，这是第一单元的然后怎么样？规律的生活有没有？然后怎么样？是不是要喝水？有没有喝回去有没有喝没有喝水，连植物都要浇水啊！怎么人可以不喝水呢？对不对？这些东西都做到了。那么对身体呢做一些处理。但是呢，在整个课程走的过程中呢，我们要一再回来的问自己：我为什么会活着？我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活着？然后我活着，在这个世间，是对众生带来灾难的，还是对大家带来好处？是不是？这些东西要想为什么？因为如果你都为众生带来灾难，你所想到的呢，都只是怎么样？跟众生产生一种对立。那么呢，这样子的人
的心念呢，它是怎么样？它心念所主导出来的结果是什么？是分化，是对立，是伤害。那么呢，它在整个时空当中呢，他的身跟他的心呢，就会开始怎么样？转向负面。那么转向负面的就有几种可能。第一个呢，一定是伤害自己。为什么？因为那个我，你要把它放大还是缩小呢？对不对？一个自私的人，他可能会怎么样？保护他的家人，他会跟所有非他家的人对立。可是呢，当利益呢是要放在是他自己跟他家人之间的时候，以那种怎么样对立伤害跟自私的惯性呢，他一定是先抓过来把别人丢了，对不对？好。那么当那个我呢是身跟心的时候呢，那么他一定会怎么样？如果是物欲比较重的，他呢就跟心对抗；心念的那个什么自私性比较重的呢，他就跟身对抗。所以呢，这样子的人呢，这样子的心念他整个生命呈现出来的状态是什么样的状态呢？都是对立的，都是分裂的，都是伤害的，从大到小，从内到外。那么到后来他剩下什么？那他就万劫不复，就一直堕落，一直堕落，一直堕落。好，是不是？那么如果呢，你是怎么样呢？都是走和的、清净的、团结的、和谐的、纯净的，那么本身呢，它就会开始怎么样？一直的凝聚，一直的凝聚，乃至呢跟大家呢都形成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能量共振场。那么能量共振场是一个抽象概念，这个怎么样硬化在世间？那就是什么呢？做任何的事情，这样子的人他是怎么样在团体中，他呢是和谐的他是呢希望所有的这个怎么样福德利益呢是不为自己争取的。好，那么呢，呈现在我们在大乘经典中看到的是什么？那就是佛、菩萨、罗汉怎么样？是不是和乐相处？有没有和乐相处？你说像西方极乐世界有没有？阿弥陀佛出来说法，旁边两大胁侍，观世音菩萨跟大势至菩萨，有没有？好，那么呢，有时候怎么样？观世音菩萨是怎么样？出去帮助人家，那帮助完人家以后，是不是那个众生呢就常念观世音菩萨？是不是跟观世音菩萨很有缘？然后呢，想生西方净土，然后呢，观世音菩萨就想一想，不行啊，这样子他这样子呢，我这个好不容易度的这个信徒呢，然后到阿弥陀佛那边呢，那阿弥陀佛是主啊，那我就分不到信徒了。对不对？你们觉得很好笑，对不对？然后呢，我辛辛苦苦工作，然后大家呢都称赞阿弥陀佛。好，这样子就不成为观世音菩萨。所以你们有没有感觉，在净土世界中呢，无论佛、无论菩萨、无论罗汉，大家是不是分工合作？根本都是无我的精神，你的生命你才能往上提升啊。那如果都是一直分，对不对？所以你有没有感觉你看世间的人真的蛮麻烦，真的很糟糕，对不对？在一个公司里面怎么样做一点点好，然后呢自己的客户是不是要握住？有没有？所以呢，你说呢，当那个公务人员，当警察的，当什么的，他在那个整个那个什么派出所有没有？他为什么要轮调？他在一个地方久了会做大。那我们呢，在佛国里面，有时候观世音菩萨那个什么西方极乐世界呢，怎么样？待太久了不行，会做大。所以要把它调离关那个西方净土，有没有这样？没有，所以你就知道那个走分的路呢，就是到后来就是四分五裂。所以你看我们的心为什么不可以走分的路？所以你看人世间很多的制度我们渐渐的看在眼里怎么样？那是针对人性之恶，那个真的是非常遗憾你有没有感觉？有没有感觉？一个将军怎么样？军队不可以给他带太久。带太久他就怎么样跟他的那个什么部属呢对不对？好，然后怎么样什么功高震主，所以一定要调离，有没有？大家都在想这些。那我们看现在经典看到现在有没有说观世音菩萨功高震主，然后被调离西方极乐世界，有没有？没有啊。然后再来呢，那个将帅
帅呢，在地方也会拥兵自重，藩镇割据，有没有？那你们感觉世间乱就是怎么样？大家都是私心啊，乱来啊。然后呢，这个怎么样？然后不但是那个什么下属不像话，这个怎么样？皇帝跟那个什么皇帝跟主帅也不像话，有没有感觉？互相君臣猜忌，有没有？对呀，你看世界的相就是这样啊。然后夫妻是不是也互相隐瞒？有没有？对呀。所以呢，如果结了婚，彼此都不能够真心的话呢，还真的枉费了你们当夫妻一场，对不对？然后呢，怎么样？兄弟姐妹跟这个父母之间互相隐瞒，有没有？好，注定分。所以呢，再生的时候怎么样？哎呀，这样吵到不可开交，然后死的时候哭哭啼啼，哭什么？你不是应该偷笑吗？说终于死了，终于死了，平常根本就没有好过啊。所以你们觉得世间人是很奇怪，他走的都是分裂的路哦，然后死的时候就这样舍不得哦，就莫名其妙，知道不知道？所以我们看那个大圣经典啊，对不对？佛陀出来说法，然后佛与佛之间有没有互相嫉妒？有没有在看到那个大圣经典中多宝如来，然后跟释迦牟尼佛两个人互相嫉妒，有没有？没有啊。所以心为主导性，我们怎么样要做得好？我们生命的能量要进化，能够往上升，能够到佛国的世界，那要怎么样？你问你自己，你都做了什么事？别人可以辜负我们哦？为什么？因为他配，就是说好，我举个例子哦，就是说，你说那可是我如果不防范一点，那别人如果害我怎么办？告诉你害也有害的一面啊，但是你不能够因为怎么样，别人自私了，你就跟着自私了。你继续呢，照你该做的做，做到有一天，你跟他之间，就是说他跟你修一个恶缘，你做你该做的，到了这个怎么样，那个数满了以后，那个彼此缘分也就脱，接下来你的缘分会越来越多。要懂吗？你不能够为了防范人，不能够为了壮大自己，你都做一些有的没有的，是不是？好，所以呢，修行。我们从身体的基础开始，心为主导性，所以呢，心念对于自己的身体呢有非常非常大的影响。所以呢，身体不好都已经够难过的，然后心情又不好，哎呦，那真的是可怜啊！身体再怎么不好，心情要好，所以呢，在这个禅修当中呢，当然是呢叫大家怎么样照顾身体。照顾身体有几个，其实有一个很重要，就是盘点你过去到现在累积的成果。但是呢，缘分跟状态是动态的嘛，所以中道哲学它是在动态中所以呢，现在是什么没有关系，因为佛法给我们怎么样无限的光明，你只要现在肯改变，都有肯改变的可能。那什么叫做修行？就是每天在对的时间做该做的事情。比如说现在是早上那么我在大学上课，有些同学怎么样还趴在桌上睡觉，然后呢这个眼睛都是浊的，就是他都没有聚焦，这样像瞳孔放大那种感觉。我说小朋友，我说好，我说呢，现在这个时间呢是学习的时间，太阳都出来了，你应该学习。所以如果这个时候你是怎么样昏沉，然后精神不济的，说你到底走，是不是？我说你可以不听我的课，可是你这个时候你不能不学习。我说你可以离开这个教室，可是你一定要去找一间教室学习你不可以这边瞎问鬼问然后晚上怎么样？该睡不睡，这样子该睡的时间不睡，莫名其妙的一堆人。所以什么叫做修行？在白天我们就怎么样努力做自己该做的事，晚上怎么样重新的再盘整。那我不是有讲过吗？一法就有生跟灭，一天就有白天跟黑夜，不是这样吗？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自己有没有修行？从现在开始修。已经参加过一个单元的还是呢再回来复习的同学，你们自己想想，如果在这个课堂里面所教的这么简单的功课你们都做不到，那你们怎么办？叫你早睡没办法，叫你早起起不来叫你该做什么，那些都是怎么样？做一个人那一天应该做的，你都不做，你都做不了，然后你说我不知道，我这样修行
这个有没有成果？我不知道这样子呢，能不能够那个什么呢？使得呢到西方极乐世界去。我告诉你，你看你现在怎么样，你就差不多知道你未来怎么样。为什么？人家净土对不对？极乐世界开门工作的时间怎么样？你在睡觉啊，对不对？然后你要起来说要去哪里，人家关门了。因为你活着的时候就是这么搞的嘛，所以也不过是心想事成嘛。所有的相它就怎么样现出来给你看的。那所以为什么说在净土修比在秽土修呢，比在净土修进步快？为什么你知道吗？你想想看比如说大家坐在这边都慈眉善目、和蔼可亲的样子，对不对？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没有因缘去激怒你，看看嘛，对不对？那么当你们怎么样？所以为什么说禅修不但只是禅修，你一定要回来做志工一定要呢在团体当中磨练，因为磨练它的进步呢是更快的，这样有没有？碰到一个因缘来，心静下来，好好的处理；再碰到一个因缘来，心静下来，好好处理。处理过3次，你那个镇定的、平和的那个能力就被培养出来。那你如果都没有，那在禅堂里面静静的做谁刺激你谁恼怒你谁干扰你？没有人那你怎么锻炼呢？你的进步就怎么样？就会非常的缓慢。所以呢，到净土去好不好？很好。可是为什么在经典中说，在秽土修比在净土修呢快太多了？为什么？因为它的因缘是瞬息万变的，因为它的考验呢是怎么样？是层出不穷的所以我们要勇于这个接受考验，接受挑战。如果你把所有的情境都当作修行，你真的会快乐的不得了，这样能不能？那个最近呢，我们学院呢，为了学院的这个同学在写一个在设计一个叫做什么学习手册的学习护照学习护照我觉得你们也可以怎么样？每个人都弄一本，怎么弄你们知道吗？人家惹你生气了，对不对？还是讲一些有的没有的话，你就赶快把那个本子拿出来说，我只要不生气的处理这件事情，我就怎么样？我就得1分，这样懂不懂？这样你自己会很高兴你不会觉得说，你看这个怎样？我们两个呢在互动中呢，他那么的无理他那么的怎么样？让我这样生气的不得了我一定要报复，我一定要怎么样？不然我不甘愿。那你这样子的心念就是扣分，一直扣分，一直扣分，一直扣分。那你还不如拿一个小簿子怎么样？到处去说，来吧，激怒我吧，激怒我吧，激怒我吧！只要你激怒我，我不动怒呢，我就加1分。那人生充满乐趣你不觉得吗？所以凡事往好的地方想，从早上起来，每做一件事我有早起，我加1分，不是吗？所以我常讲一句叫做怎么样？累积点数，量变成质变。累积点数，量变质变。那么当你有这样心念的时候呢，生命中所有东西都是你修行的资粮，然后你会活得非常的快乐，不是吗？这个时候你的忍辱也不会这样子别别扭扭，然后呢觉得自己很委屈，委屈什么？有什么好委屈的呢？委屈是你自己心里想的，是不是？好，那么呢最后我要跟大家呢共同呢来提一些概念，那么来互相勉励就是说人活着不进则退，所以你不修行是不行，生命没有等待你的。早上起床是不是？到底要起来开始工作，还是赖床呢？好吧，赖床吧。我是要运动呢，还是不运动呢？好了，算了，一天没关系对。我是要努力工作呢，还是呢？我要这个做一些休闲对不对？何必呢？人生何必呢？对不对？那么勤劳也是一天嘛，也是一生嘛。瞎混胡混也是一生得过且过就好。你都常常这样子想。那么呢，你不运动，身体就怎么样？就僵硬，就萎缩，就老化，对不对？对。你不努力，你的能力呢就退化。
曾经有一个这个怎么样啊？有一个修行者，那么呢，他好像闭关10-20年吧，都没讲话，他修一种特别的方法。那么呢，等到那个什么出关以后呢，他讲话沙哑，然后不太能讲话，那就怎么样？他这10-20年来他没有训练他的口才。其实，在佛法中呢，其实佛陀没有要弟子们敬你，就说你能讲话，你就应该怎么样多讲话。但是那为什么要敬你？你知道吗？与其不会讲话，与其乱讲话，与其呢讲伤害人的话，你们给我闭嘴。好，这样懂不懂？可是你如果能讲话，会讲话，然后又怎么样？又能够讲出大家很喜欢的话，又能够带领大家向上的话，请你多讲话。因为你讲是对大家有帮助的，你要讲，你怎么会不讲呢？所以呢，在佛法的修行中呢，它是禁闲杂语，禁无意语，不是禁语哦。不是叫你不要讲话，那你想想看哦，你不要讲，你心里在想，对不对？所以你看，我们在这个禅修中，我没有要大家敬你，而是说你没有必要的话，你少讲，是不是？然后大家都敬你，然后走到房间，只是要跟大家讲说，那个杯子可以拿过来。然后因为你不讲话，就说一直比，然后两个人一直比了5分钟，你的心里是不是把所有的话都想完了？然后还在想说怎么搞？你怎么那么笨呢？都听不懂，这样对不对？那些话、那些念头都出来了，所以与其这样的话，你就开口了，那个杯子放哪里？那个做什么？一句话没了，就结束了，大家就可以用功了，这样子吧。所以你看有些众生其实在《华严经》中讲心种种的相种种，真的，如果我们有腿不走的话，来生就没有腿。有嘴不讲，来生就没有嘴了，满你的愿都满你的愿，通通满你的愿，这样懂不懂？所以所以我说，生命是不进则退他没有停留在一个状态。你们不相信我一个学生他怎么样？好像那一次，不知道是车祸还是怎么受伤了，然后那个什么就打石膏嘛。那么打了石膏以后呢，好像1-2个礼拜，他去看他想说呢，去看一下那个什么传统的那个伤科什么跌打损伤的那个腮胡有没有？然后那个人就跟他讲说，你这个以你的伤势呢，现在接回来了以后呢，他说你石膏不能够再继续下去了，他这样子你整个肌肉都萎缩掉了。等到呢你打开的时候呢，你要重新呢，他那个什么肌肉粘连，然后整个都不行。他说你现在要打开，要开始锻炼。所以他就也听那个医生的话，他就赶快呢把那个石膏给弄掉。他的肌肉都已经有点萎缩，晓得不懂？所以呢，不进则退，不用功是不行的啦。所以呢，其实我们人是没有退路的，人没有退路。所以大家呢一定每天都要精进，这是第一个。第二，